今天吃虾蟹拼盘。这个虾嘎嘎好吃。羊腿的拼盘，这羊腿等会儿吃啊，有点热。这个红焖虾挺好吃，脑儿也不行。
今天吃虾仁和红龙虾。古特拉克酱拌虾仁。今天吃7宫格。
这个是北极贝。扒这个虾太着急了。今年这个蟹有点腌的时间长了，咸。大的红魔虾，有个粉丝跟我说，好久都没有吃大的红魔虾了，呀，这个虾脑不好了。吃饭了啊，文贝。
把脑化了。这是用古特拉克酱拌的虾仁。辣蟹。
螺49.8块3罐，赠送一盒小海鲜。夹馅虾。今天吃海带饭包和羊排，大家一直在让我挂海带。
好香。这个是传说中的恋爱脑。猫眼螺。乌皮虾。